近日，我家那小子预告中首度曝光于小彤和陈小云的婚纱照。酷爱摄影的于小彤和陈小云在家里玩起自拍，陈小云戴一头纱美丽动人，于小彤不时做出调皮搞怪动作，时而亲吻陈小云面颊，甜蜜撒狗粮。照片中，于小彤穿着白色 T 恤，各种卖萌，妥妥的稚气未脱大男孩。一旁的陈小云则戴着白色头纱，身穿白裙，对着镜头露出甜笑。俩人一个帅一个美，也是配一脸的节奏哦。镜头前，于小彤和陈小云脸贴脸秀恩爱，两人露出同款笑容，甜炸屏了。虽说这次的婚纱照不是那种正儿八经的风格，但却格外引人注目，真的被他们俩给甜到哦。不知道是不是太开心的缘故，于小彤不时的还露出一脸憨厚的笑容，两人站在一块儿还有种结婚证件照的即视感，夫妻相妥妥的。其实，在最近一期的节目预告里，大家都已经看到了两人拍婚纱的花絮照，如今正片出来，一看还真是不赖呀。